要把经典变成我们的思想，变成我们的生活，变成我们处事待人接物的标准。啊，这一次是教宗邀请我们参加阿西西的这个祈祷，所以我也知道他的客人很多啊，我们谈话的这个时间不会很长，所以我把我的想法了写了一封长信给他，他也回信给我了啊，他也真看过了啊，所以我们盼望的时候能落实。所以今天我看到图文巴宗教的这个活动，大家有这么高的这个情绪啊，仁爱真神啊，仁爱宗教能够在此地联手把图文巴建出一个多元文化的圣城，说明各种不同的宗教不同的族群，今天市长我在那里知道这个小城居民只有10万人，有100多种的语言，有80多种不同的族群啊，有这么多宗教能够在一起互相尊重，互相敬爱，互相关怀，互相照顾，互助合作啊，这个小城的居民就是一家人，兄弟姐妹一样，可以做全世界各个城市的榜样，这有意义啊！啊，图文巴的居民是神圣的子女啊！啊，不但救自己，救这个国家了，救了全世界。啊，所以真正团结起来，那就是我们只有个意念，我们关心别人，把自己忘掉了。啊，别人也关心我了。啊，我全心关顾别人，别人也关顾我。这样好啊。啊，所以这是族群宗教的大团结能够在这个地方出现啊，而且在今天这个时局里头出现，绝对不是偶然的啊，所以我一定要来参加啊。我最近这几年呢，每天讲经4个小时啊，所以我知道教育重要啊。佛门里面现在以讲经为职业的大概就是我一个了，54年没有中断啊，在这个社会产生这么大的影响，如果能有10个人能有20个人，这个世界不会变成这个样子了。讲经是上课，是教学，比什么都重要啊！一个人讲经，少数人讲经，没有这些高科技啊，没有这个传媒，我们收的效果就很小啊，这个教室几个人来听啊？用这个方法是早年61年前方东梅先生告诉我的，他说你要注意到这个工具讲电视啊，这水可以载舟可以覆舟啊，它可以毁灭世界，
它也能够救世界，就看你怎么用法。如果用它传播正面的教育，它可以救世界。那如果没有伦理道德教育，没有宗教教育，电视可以把世界毁灭。啊，几个人不看电视，天天在学习。啊，他叫我留意。啊，那个时候我不敢想啊，这个费用太大了，不敢想象。啊，现在科技进步，啊，这个电视的时候，这个费用大幅度的降低了。啊，尤其是网络电视，啊，效果跟卫星差不多。啊，在费用上的时候，差别就很大。啊，所以图文巴能够这个做成成效出来，让图文巴家家户户他们的每个人一天生活状况欢欢喜喜快快乐乐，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向全世界播送，让大家都来看。我相信图文巴观光旅游的客人就多了，络绎不绝了，全世界的人都想来看，都想来学习，都想来考察。啊，对于化解冲突、促进社会安定和平、化解地球灾难，肯定有不可思议的效果。啊，这是值得做的。